需要用一种极其霸道总裁的方式来进行自我介绍。怎么那么期待眼神呢？天哪！我就对他吧。对他说可以。知道我叫什么名字吗？我叫黄坤。这片鱼塘为你承包。我不会了，可以吗？要不你用韩美娟的方式表现。用韩美娟。为什么是对我？百因必有果，你的蛋糕是我的，知道我是谁吗？我叫荣耀，这是我为你包下的蛋糕，等会儿跟我一起吃哦。不要笑了，看着我。啊！太笑了，这什么鬼？以后没有我的允许，你不能看别人，知道吗？因为你的眼里只能看着我。哦、好了，啊，好了吧，有了吧？有了，我脚趾蜷缩了。我脚趾抓了四个创造营。